这下来了。不好意思，在哪里？你说谁下来了？你说谁下来了？这个小姐一直在这里，她都没离开呀。有啊，刚才不是你摄影不是有那个小姐吗？那小姐不是说要去找吗？找人吗？你看到找人来了吗？你好，一楼舞台。哎，你们刚才不是有下来吗？就是刚才我有通报过，你们好像有人下来过，你们没有跟他接触。可是他是媒体。对啊，环境什么？他是台湾环境资讯协会的记者啊。对啊。谢谢。不是啊，那你们这样，那你们有要先下来吗？好，那我知道。想学一下，这个806是几楼？8楼吗？对，你给我换个证件，要8楼。小姐怎么样呢？你刚刚不是打过电话是什么？我打过，对啊，他们说地震师有人在下面。那是谁呢？我不知道，你们自己去找好不好？为什么刚才66号到地震室，你都直接给他换证，你也没有给他看那个开会说明书？可以解释一下这样的差别？你说什么？我没有听到。你刚刚说什么？刚刚有个66号直接过来换证，是到地震室。66号是什么意思？是那个会客证号码是66号。哦，他换66号会客证给他。对。哦，那他没有给开会说明书，他没有给开会通知书。那你为什么那个人你就给他进去呢？对，小姐，你现在是在执行公务哎，你没有告诉我你为什么差别待遇哎，啊？麻烦你跟我们讲公关室在哪边，我们直接去找。对，我们去找公关室好了。公关室在哪里呢？我刚刚已经通报了，他们说，你好，你要几楼？7楼。给我换证。5楼的。你好，7楼服务台。我刚才有打电话上去哈，然后刚才我报了一个台湾环境那个，他们说要上去找你们。好，对啊，可是他们现在是一直要通报你。请问一下，我要领护照是在
那个出去右转隔壁栋。隔壁栋的，对。谢谢。请问现在怎么样了呢？他说他们现在都没有开放，对，他们就说到时候他没有开放那个记者上去。哦，这样。所以你们这个会议是从来就没有记者上去过了。清楚过。这帮我登记一下。好，这样，来，我就访问你了。没有什么好访问的啊。就他刚刚说，我刚刚说，我们要上去啊。他不是说，他们这个开会都是，开这个土地征收会议，经常都在开，可是从来都没有，开放，对外开放。也没有记者，然后有没有找公关过来说明？然后像分机号码就也打了2通，也有人下来过，可是没有人直接跟我们解释。对，所以非常不清楚的情况是怎样，是真有人要跟我们解释，或者是就是告诉我们有人会来解释，然后让我们在那边苦等而已。那我们那时候是几点钟呢？大概10点5分的时候，现在已我们经10点42分。没有，我们一开始来是几点？一开始来大概10点左右。我们10点才到这，我记得我们9点半，然后9点半要进去要进场，然后就被挡住。后来呢，我们就在那想办法怎么办。后来我们就绕一圈，绕一圈过来，所以应该不会那么久，应该还不到9、10点。那时候我并没有直接把那个时间拿出来看。哦。我自己是认为说我们9点半我们在那争执，他不让我们进去。后来立委进去了，立委跟廖老师还有他们当地的居民进去了以后，我就找了那个苦劳网的是苦劳网不是，那是苦劳网的那位男士，对，是苦劳网，那是苦劳网的记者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然后后来他就可能是请你跟我一起过来，你可以说一下您是？我现在是大学学生，然后现在苦劳网实习，对。所以我现在采访的是苦劳网的实习记者，他跟我一起过来，想要说经过这个只是实习生而已，不是实习记者。实习生，对 ，OK。但是实习生实习的内容是记者嘛？目前是在跑线，并不是以成为实习记者为目标，就是单纯的就是在苦劳网，只能观察的平时的组织运作。OK， 好的，谢谢你接受我的访问，好，谢谢。